今天是第29个全国中小学生安全教育日，守护孩子们的健康成长，提升他们在校期间的自我保护和应急处理能力，多地都组织开展了形式多样的安全教育活动。这是安徽宿州某小学组织的模拟火灾场景，几百名学生在消防员和老师的引导下，沿楼梯紧急转移至学校操场上的安全区域。新疆阿克苏军分区某部官兵近日也走进驻地中学，为师生们普及防火知识、灭火技能和火场逃生方法等。而在北京昌平的二一学校，一场特别的国防教育进校园活动也在近日举行，跟随记者一起去看一看。这里不是军校，他们也不是在军训，他们正在打的是由一系列格斗基础动作组合而成的军体拳。在这所学校，几乎人人都会。学校呢，把这个军体拳作为课间操的一部分，既强化了学生的纪律，又同时锻炼了学生身体。平时呢，我们把国防教育呢也引入课堂，定期开展国防知识的传授。二一学校是昌平区唯一一所坐落在部队大院内的学校，也是全国中小学国防教育示范学校，取名二一，意为军民融合，合二为一。自1958年建校以来，就与军营绿、血脉红结下不解之缘。学生90%是现役军人子女，每个月学校都会组织与国防相关的实践活动。试试好吧，来走直线，走得还蛮直的是吧？直不直？直。40个小时，让他走直线是相当的困难的。面罩一往下摘，毒气就会进来啊。只要能弄一口，你们想想，用什么办法？你来，我就把这流失装在袋子，然后拿一根管插进去，然后再就嘴就挤不就得了。比如说，部队官兵定期都会来到学校，为孩子们讲授国防知识。通过授完课之后，他们首先他们在那个课堂上，一些问题提问的很积极。上完课之后，他们也是那个依依不舍，还有许多问题要向我们提问。此次国防教育进校园活动设置有多项课程，内容有中国共产党成立前后爱国青年积极投身革命的光辉历程，有抗日战争、抗美援朝战争中涌现出的英雄故事，还有人民军队奋进强军新征程、在站位立功、岗位建功的感人事迹等。这些鲜活的故事、生动的事例，在学生们心中种下强国梦、强军梦的种子。我觉得他们非常的伟大，为我们现在的那个幸福的生活奠定了非常好的基础，所以呢，我想像他们一样，就是成为非常伟大的人，去帮助我们的国家变得更加强大。今天我们联合军事博物馆开展国防知识进校园活动，目的是引导青少年从小培养爱国主义情怀，树立居安思危、以史为鉴的意识和艰苦奋斗、敢于斗争的精神。